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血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五辈一搭相连换，娱乐新闻探一探，各路大咖都来到，听我给恁来播报。五辈搭相不停，说说高峰乱云平，两人相声造一身，德云社里定乾坤。一个捧哏一个逗，相声艺术有成就，最好朋友和搭档，艺术之花放光芒，艺术之花藏心中，相声作品真好听，各自特色都不同，听我给恁说分明。拐卖怀帅似境界，高峰追求都不懈，坏的境界他最高，一不小心就中招，时常捉弄乱云平，很有艺术的水平，坏的程度拿捏好，吸引观众也不少。最高境界属他坏，高峰打扮也很帅，保留节目打快板，一样尊作和玩转，传统贯口报菜名，表演与众都不同，做事认真的态度，让人自叹都不如。急速之中显高雅，相声界的千里马，德云社的总教头，相声技术数一流，能够逗哏也能捧，捧哏逗哏全都懂，应变力强能先挂，舞台事故巧妙化。高峰搭档乱云平，很高捧哏的水平，没有特长没绝技，却让观众难忘记，说话声音很古怪，深受粉丝的爱戴，人生绰号乱堆堆，听我给您说原委。套场绝技都没有，却是捧哏的高手，漫不经心一句话就把观众来拿下，漫不经心都包袱，让人自叹都不如，这种惊喜很直接，直播惊天的感觉。两人合作有默契，希望长久干下去，共同努力和进步，相声行里有建树，逐渐表演中磨合，开创相声界先河，独树一帜的表演希望继续去发展。捧哏界的乱云平，其实逗哏也还行，逗哏表演也不错，吸引观众无数个，虽然段子比较少，都是精品刚刚好，也和高峰来合作，经典作品也很多。高峰搭档乱云平，虽没大紫和大红，却也表演有功底，德云社里无人比，一个德云总教头，传统相声数一流，一个德云大管家，管理才能也不差，老郭左膀和右臂，相声一出来传递那个来传递。对外念三四在国内唱绝和牧羊写一首浪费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花组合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遍全国，听歌曲的走火孔雀与苦花签约，苦火死不活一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文传奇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在央视情歌赛上一战可红，引领花台紧张被评上第三等奖，故事有俗话说是镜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大道上再度唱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挂民族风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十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到底爱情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感谢关注爱歌社团，去市场看。